隔空开瓶盖怎么做到的？这个魔术非常的有趣，学会这招，平时吃饭聚会可以给朋友露一手。好的，话不多说，接下来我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示范。双手交代清楚，手前手后没毛病，瓶口没有任何东西。接下来仔细看，把手搓热，瞬间它就会打开，效果非常的棒。那么我把详细教学和隔空开瓶盖的方法整理好了，那么就在这里，看完你也可以学会。